但是有一样东西可以使你的命和运全部的改变，那就是我们的佛法。尊敬的卢台长，你好。你好。我想请你跟我爱人看一看，我的爱人。你帮你的老婆看看。对，跟我老婆看看。几几年属什么的？1955年。属什么？属羊。1955年属羊的，想看什么？看他身体状况。身体状况，身上有没有灵性？有灵性啊，我告诉你啊，他这一段很不好。对，他的胃肠胃不好，肝不好，听得懂吗？还有腰不好。对，很好的一个人呐，任劳任怨，不停地做。是。你要注意啊，他这个病不是太好啊，我看有一点麻烦了。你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长，好像长东西。哪个部位？胃。胃。结肠的地方。结肠的地方，你叫他赶紧吃全素了。吃全素。哎，要不要上医院去？先去看看吧。如果查出来，他会很难过的，可能精神上一下子垮下来。你现在先让他吃，许愿念经吃素，然后稍微感觉肠胃舒服一点了，这个地方好一点了，然后你再叫他去化验，可能就不一定有了。那就是观世音菩萨保佑了。现在你如果让他一个月之前去，一查出来告诉他是癌症，他一下子人就垮掉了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所以你一定要帮助他许愿念经放生，而且你要叫他自己小房子要念，我看很多，要75章。75章。哎，你帮他念好吧。还有我告诉你，你经常不要让他生气，我讲话你老实一点，台长都看得到你经常让他生气。你不要看你现在对他很好，你脾气坏得不得了，你骂起他来我告诉你很厉害的。对，老实讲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对对。你们不要以为气不死人的，过去诸葛亮三气周瑜就把周瑜都气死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人不能生气的，气会气出毛病出来，所以肝肠寸断，一生气肠胃就出毛病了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们这个人，你不要看你眼睛小，你桃花运很高的。开心了，你有很多人喜欢你的，都是前世欠你的，所以你不要他们还嘛就好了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哎，不要去叫人家还，人家喜欢你的就说哦谢谢你哦，我们下辈子再还吧。算了，像一般的人来者不拒啊。哎呦，雷欢喜我嘞，我也欢喜雷耶，雷中意我啊，我中意雷耶。台长，请看看我家里的佛台怎么样。你家主人是你吗？主人肯定是我。几几年属什么的？55年。属什么？属羊的。啊，菩萨来过。对，你们家香有卷过的，还有佛灯有接莲花的。对，佛台还不错，就是小了一点，靠窗户的。对。啊，观世音菩萨来过，明白吗？我连续问到3次檀香。啊，闻到，闻到。闻到。啊，你别看，就是要以后要提醒你一句话，就是煮菜之后不要烧香，在煮菜之前烧，
因为你的厨房离这个放菩萨佛台的地方很近，对不对啊？还可以，还可以，可以香出来，味道都烧出来了，明白吗？明白。你们大家如果佛台跟厨房很近，千万要记住台长一句话，一定要先烧香，之后再烧菜，因为烧菜的味道会影响佛台的气场的，听得懂吗？听懂。嗯，谢谢罗台长。你有问题啊？你的腰不好。对。关节也有问题啊，你要注意，你现在年纪不大，但是你已经有前列腺了，小便不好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啊。好了好了，谢谢，好，谢谢罗站长。南无观世音菩萨。